身体健康，谢谢。Thank you。歌手呢，向小姐，外省小妞。上了班呢，就是咱即摆台湾啊，上注重的原住民竹子丸小姐。是不是各位用你们的那个母语哦，跟各位问候一下好不好？来，首先由客家小妞用客家话来跟我们，好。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晚今日暗負責大家做
乡下唱歌跳舞吼，真欢喜。祝各位身体健康、快乐、幸福，安子生。好，接下来台湾小兵陈凤玲小姐。各位女士、先生，大家好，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大家大发财，身体健康，多谢。孙清玉向小姐。各位先生、各位女士，你们大家好，祝你们新年快乐，龙马精神，身体健康，谢谢。接下来原住民朱仲安小姐用那个母语说一下Ida kanadangin, mungkas tatawa ini. Sayang bulan no sengseng. Kena sayang, biar tak nampak. Sabia mesti malukan dan sudah. 恐怕很多人没有人听得懂。来，我听得懂，我来解释。你给他讲啦跟我讲你真欢喜。今仔日湾区大上会有遮尔大的这个会拢是大家来捧场吼，捧人场这个捧这个全场都有那我是内底其中的一份子。那么这个新的商会成立，当然伊有这个各位台湾商会会员大家朋友平安。1955年已经过去了，1965年1996已经开始了。因为这个新的一年有一个平安。然后 OK。这个礼物是 Sumitomo Bank 捐款赠送的礼品一件，黄银子赠送的。这个奖是 Coconino 那个食品通赠送的。